九合一选举后首度公开露面，桃园市长郑文灿主持市政会议，感谢团队八年努力，举出首长厅的专注，也宣布市府交接工作展开。那我在这里要恭喜张善政先生获得这个市民的支持，当选这个第三届的桃园市的市长。那我们的政务官以及机要人员就随同市长进退。八年执政即将落幕，外界关注郑文灿的下一步，要选党主席，担任阁揆，甚至要角逐2024都没说死。如果总统希望您担任阁揆，你会承担吗？具体的人选，我想未来应该会有最好的安排。举未来2024会是您的考量之一吗？未来民进党人会很有智慧的来面对每一个挑战。总统府发言人张敦涵29号发文写道：“既然总统已经辞去党主席，那就表示对于党务不会主导，但仍会协助。他衷心期待的是中壮世代的同志们能够共同扛起责任。”被解读喊话郑文灿、林佳龙、潘孟安等人。所谓的中壮世代也都具有大概将近30年的这个工作经验，民进党人承担责任是必然的。那不一定是哪一个世代。如果中生代能够扛更多的责任，我认为在各自的岗位上把事情做好都是必须的。若未来要大幅改组，郑文灿将是阁揆不错的人选。若内阁改组，阁揆牵动政局，党揆则攸关2024布局，由谁承担，派系该如何整合，都得步步为营。三立新闻林凯竹、郭文轩台北桃园报道。